假如班主任是你妈妈，会发生什么？接下来我选一个同学来回答下面这道题。别问我，别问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巴拉，就你了。啊，为什么是我？就你头抬的最低。这一只笼子里有八只兔子，所以不是吧？你到现在还没有学会，我昨天晚上白教你了。嘿，晚上什么晚上？哎呀，就是昨天晚上睡觉之前，我已经听过这道题的答案了。什么？睡觉之前？老师怎么会在你家？什么老师啊？他是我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到底什么时候讲完啊？我肚子都已经饿死呢。快快快，小哥呢？赶紧冲冲冲！你好，我要香奈金米花。金米花没有了。那我要糖醋排骨。今天没有糖醋排骨。啊，那有什么菜呀？有炒青菜、炒白菜、炒地瓜、炒土豆。怎么全是蔬菜呀？不，我想吃肉。想吃肉啊？你回家吃去呗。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哎呀，你还是跟我去教师食堂好了。教师食堂？对呀，教师食堂的菜随便吃，而且还有肉汤呢。你不是想吃糖醋排骨吗？跟我来。哇塞，这看起来也太美味了吧。嘿嘿，只要你喜欢吃，我天天带你来，因为我有我妈的教师卡。太棒了。对了，明天就要考试呢，姐姐你复习好了吗？那当然啦。我就奇怪呢，平时姐姐你成绩不是不好吗？为什么每到考试你都那么自信？没办法，我妈早就知道考试的范围，是她拿着鞭子在我背后站着看我记完的。不然你以为我现在能陪你出来玩啊？真的假的？那你能把考试范围告诉我吗？当然没问题。不是吧，这次我们班同学怎么考那么好，全都是100分？不是我干的，不是我干的，千万别看我。板娃，是不是你？不，什么不？我就知道你是不是偷看我放在柜子的试卷了。这次考试作废，明天重新考。啊，不是吧？那是不行啊，明天放假。那我们下周一回来继续考试。呼呼呼！哎呀，不就是一直考试吗？我们不会怪你的。你为什么还哭啊？你是不知道，你们放假，可是我呢，我天天都要面对老师，我在家里学的比我在学校里学的还多呢。阿哲，这有个当老师的妈妈到底好不好呢？